Hello，你好，欢迎来到雷比特生物空中长，我是雷比特老师。今天我们要探讨的主题是咳嗽的神经控制机制。您准备好了吗？让我们一起进入雷比特生物世界。咳嗽啊，这个我们再熟悉不过的动作了。但你可能不知道哦，它不只是一个很烦人的症状，它其实是一套为你量身打造、超级精密的防御机制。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解开这个身体里高速保镖的秘密。首先来个震撼的数字，你猜猜看，我们咳嗽的速度到底有多快？答案可能会让你对自己的身体肃然起敬哦。当你用力咳嗽的时候，喷出来的气流时速最高可以达到160公里。你没听错哦，160公里，这就像是一辆在高速公路上飞驰的汽车诶。这么惊人的速度，究竟是为了什么呢？因为咳嗽它本身并不是病，而是一套设计的非常精良的神经反射防御系统。没错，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我们身体里面最忠诚的那个保镖。当有任何异物，不管是食物的碎屑啦、呛到的一口水，还是细菌病毒想要入侵你超级脆弱的呼吸道时，这位保镖就会立刻采取行动，用这道高速气流把它们通通轰出去。好，既然是个防御系统，那肯定有站在第一线的哨兵嘛，对不对？这场呼吸道的保卫战，第一步就是从我们气管里面的这些超级侦测器开始的。那么问题来了，当有入侵者闯进你喉咙的时候，究竟是谁负责在第一时间拉响警报的呢？其实我们的身体里部署了2组非常专业的侦测团队哦。第一组呢，我们可以叫它触觉组，也就是所谓的机械受器。他们对任何物理上的接触都超级敏感，像是你不小心呛到水、吃到面包屑，或是喉咙里有浓浓的痰，都会立刻触发他们，然后大喊有尸体入侵，注意！另一组呢，则是化学组，也就是 C 纤维，他们是化学专家，专门侦测像是二手烟、胃酸逆流或是刺激性的气体，这些看不见的化学武器。这里跟你分享一个超有趣的冷知识，你没有想过为什么吃很辣的麻辣锅会让人咳个不停？那是因为辣椒里面的辣椒素，它会直接害入我们神经上一个叫做 TRPV1 的热感应通道，这等于是直接按下了细胞的火灾警报器，欺骗你的神经说，喂，这里着火咯，好烫啊！于是你的大脑就下令赶快咳嗽，试图把这股热气给排出去，很有趣吧？好，那当我们前线的侦测器发出警报之后，这个讯号就要立刻沿着神经传回指挥总部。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大脑里的咳嗽指挥中心是怎么运作的。这些警报讯号会沿着一条叫做迷走神经的资讯高速公路，用毫秒等级的超快速度，你眼睛都来不及眨一下，就直达我们身体的自动控制中心，也就是脑干。整个过程可以说是近乎即时的。这里就是最有趣的地方了。我们大脑的脑干就像是飞机的自动驾驶系统，它一旦收到讯号，就会立刻下达咳出去的指令。这是一种我们几乎没有办法用意志力去控制的反射动作。但同时，我们负责思考的大脑皮层，也就是我们清醒的意识，可以试图去干预它。你可以想象一下，在一个超级安静的图书馆里，你的喉咙突然痒了起来，你的意识会拼命告诉脑干说，忍住，拜托，现在绝对不能咳。但通常这个自动驾驶的反射力量实在太强大了，最后你还是会忍不住咳出来。好，一旦指挥中心下达了发射的命令，我们的身体就会瞬间完成一套精密的发射3部曲。第一步，吸气，横膈膜会下降，快速吸入大量的空气，就像在为炮弹填充火药。第二步，加压，你的声门会立刻紧紧关闭，同时胸部和腹部的肌肉会用力收缩，在体内建立起一股巨大的压力。再来就是最后一步，发射，声门瞬间打开，高压气流像炮弹一样，咻的一声喷射出去，任务完成。
哇，了解了整个机制之后，我们就可以更进一步了，来学着当个侦探，从咳嗽留下来的蛛丝马迹里面去判断我们身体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好，我们一起来看看这张线索表，学习怎么解读身体给你的讯号。你看第一行，如果你的痰是透明的或是白色的，而且稀稀水水的，这通常是冷咳，主要敌人是病毒或是冷空气。这时候你的任务就是多保暖，增加空气湿度。再看第二行，如果痰开始变黄，甚至变绿，又浓又黏，那就代表战况很激烈哦。这是热咳，很可能是细菌感染了。偷偷告诉你，那个绿色的痰呢，其实是成千上万英勇阵亡的白血球的尸体。这时候你的任务就是多喝水，帮忙把战场清干净。最后，如果根本没有痰，只是干咳、喉咙很痒，那8成就是过敏咳。你的任务就是赶快找出过敏源，然后远离它。当然啦，有时候咳得太严重影响到生活的时候，我们还是需要药物的帮助。而这些市面上的咳嗽药，就像是电脑骇客一样，用各种不同的方式来骇入我们刚刚认识的这套系统。这些骇客主要有3种手法。第一种是直接攻击大脑的指挥中心，告诉你的脑干说，喂，别理那些警报啦，这叫中枢抑制剂。第二种是去麻痹喉咙前线的那些侦测器，让警报根本发不出去，像是喉糖里的薄荷成分，就是这种周边麻醉剂。那第3种呢，叫做化痰剂，它们不阻止你咳嗽，反而是来帮忙的。它们就像一把化学剪刀，把又黏又稠的痰剪碎，让你的保镖可以更轻松地把这些讨厌的敌人清出去。这也带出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观念哦。最好的策略往往不是想办法让警报器安静下来，而是去帮助我们的保镖更有效率地把入侵者清除干净。所以有时候化痰药反而会比强力的止咳药更治本哦。好了，今天聊了这么多，也差不多来到尾声了。让我们来做个快速的重点整理，然后也来看看未来有什么样的展望。不知道你有没有过这种经验，就是感冒明明都好了，也没发烧，没流鼻水了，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还会一直咳，一直咳，咳个不停，超烦的，对不对？这个背后的原因在医学上叫做神经过度敏感化。我打个比方，你马上就懂了。在生病发炎之后，我们呼吸道的神经会变得很脆弱，就像是被太阳晒伤的皮肤一样。这个时候，平常根本不会有感觉的微小刺激，比如说只是一点点冷风吹过，都会引发剧烈的反应，让你咳不停。这时候需要的其实不是猛吃药，而是给身体时间温和的保养，让神经慢慢的恢复正常。所以你看，咳嗽真的是我们身体最忠实的守护者。但有时候它的警报系统会变得过于敏感，这也给我们留下一个很值得思考的问题：未来的医学有没有可能学会如何去重新校准这套有点过度敏感的警报系统，让它在该启动的时候启动，又不会过度反应呢？这正是现在科学家们正在努力的方向。嘿，亲爱的听众朋友，欢迎订阅与推广我的频道，一起探索浩瀚的知识领域，关注新的主题发布。再见，拜拜。